前已经有做一些准备，而且每个月也有爬山，平常在学校也有做一些体能训练。本来以为可以成功爬上雪山东峰，结果因为高山症，所以只能在七卡山屋睡一整天。这是我爬的第一支百岳，我很开心，因为我成功爬上去了。但是在过程中，我的头很痛，而且还想放弃，不过我还是走完的。下次我带你一起上去。我觉得这次登山的路线规划对于新手来说非常友善。然后大家如果以后要挑战第一颗百岳的话，可以规划，跟我们的路线一样，先从武林农场步行到七卡山庄，然后住一晚，可以享受协作人员的服务。然后在七卡山庄，其实睡觉跟吃饭的环境都不错，然后睡饱充足体力之后，隔天再上雪山东峰，然后登顶的时候。除了枯坡的路段有石头比较滑之外，其他路线也都可以轻松的走到山上登顶，然后下山的路程就比平时更快，只需要登顶的一半的时间就可以下山。然后下山之后还可以享受农场的特制的红茶冰淇淋，然后是一个还不错的体验。好，这是我第2次跟玉林山野教育一起爬山，但是我第一次挑战百岳，我觉得非常的幸运，包含是天气，我觉得到爬上顶峰，然后可以拍一个很漂亮的合照，我觉得非常的不错。虽然有些同学可能因为一些身体的状况没有办法登顶，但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大家一起平安的下山，那是最重要的。好，谢谢。我觉得这次爬山啊，就是体现了这个老师啊跟学生坚定的感情啊。我觉得发现那个要有这么有爱心的老师带领了这么一大群的学生，然后登上雪山东峰啊，是一件很挑战的事情。然后沿路啊，我们也收到很多的山友的称赞啊，所以非常感谢所有的老师跟所有的同学，一次跟我们让我们有机会一起完成了人生第一座百岳。